Hello，大家好，我是台南南区义享汽车谢老师。汽车行驶一段时间以后，大约6、7年，我们的底盘就开始有一些异音的产生。那异音也是危险开始的警讯。有的异音不会立即产生危险，但是总是在耳边啵啵声、啵啵声，或者一些奇怪的异音，搞得车主心肝乱糟糟，心情不美丽，很不爽，皮毛机滑累甚至于有不确定的潜在危机这一些使驾驶不能安稳的开车。来义享汽车检测底盘异音，帮您解决异音的困扰。